哎，兄弟，等一下拉东西啊，咱一样拉一些，不要一下子给人家拉断货了，啊。大家好，我是悟空，我现在的位置呀是天水市钦州区的绿色市场旁边。前2天呀，有个朋友给咱发信息说，绿色市场旁边有一家自助串串香，有机会你可以尝一下。我问他多少钱，他说是一个人进店好像是49块钱，锅底另算。然后我又说，我怀疑你是不是老板或者老板的朋友。大家猜这朋友说啥？这朋友说，我昨天吃了一次，感觉没有吃回来。我说这样啊，等着咱给你出气。结果这朋友又说，怎么有种罪恶感？为了加深他的罪恶感呀，咱接下来再办一件事。哎，兄弟，喂，你到那个绿色市场的那个路口来了，我在那里等你。好，行。跟前2天一起吃饭的那兄弟啊，一起给老板上一课，走。走，今天你只负责吃啊。前面。哎，老板你好。2个人。啊。你吃不吃辣？可以吃辣。越辣越好还是？那可以。那可以，那就是弄最辣的，牛油红锅。牛油红锅特辣。啊，咱们2个来的太早了，2个人。啊。先说好，只吃贵的，不吃合适的。这边你看，这边这肉，看着没？对。看着没？这都可以拉了，全部端干净。这一下就拉完了，哈哈，是太狠了吧？有点太狠了吧？来，行，先煮吧。来个封面，直接捋到这碗里。这个自助串串，我是第一次在天水吃。这个是牦牛肉卷的这个兜卷。哎呀，给大家看一看。这个是酸豆卷，好像是吧？很清爽。这干的也好吃。在你家吃饭限时间不？2个小时啊。饮料呢？都包含是吧？行。有点辣吧？可以。哎，兄弟，等一下拉东西啊，咱一样拉一些，不要一下子给人家拉断货了，啊。这个是牦牛肉卷的金针菇，每日煎。鸭翅肠，哦，
嗯。这一阵，老板娘、服务员都转着后头了，就剩我俩干了，你看，那转着后头不会是这两个吃货。哇，这美，哦，这老板给你写疼了啊，老板给你写疼了。这挣钱吧还是要得，哎呦，嗯，下味，这样子吃4个老板都会心疼。可对的嘛，就是虾味太小，就是啊。现在几月份？现在7月份。7月份的东西还不是太肥。啊，等到这个10月份，对，那时候就还行。嗯？哇，这有点不地道了吧？这么吃，啊？啊，没有，他不骂我，没有，没事。我吃吃过了，你骂我。啊？服务员就骂他，这货一锅端上，我又得穿一遍。后面穿。哦，后面穿这里，穿都得穿不进。多少串？202串。202串，你那是多少？180，200，380串，有点太狠了。啊，2个人380串，这一颗很实诚，吃饱很好，吃了。老板娘，算一下账。好的，现在有个优惠活动，我们给你直接要按优惠活动走吧，129，全都包括的。行，那就是我们2个人一共消费129块钱。再问一个问题啊，好。你们这么做生意赚钱吗？为了长久嘛，反正是利润很薄的，确实是。就是利润比较薄。对。再见啊，老板娘。好。2个人消费129块钱，将近4杯串，这一刻上的咋样？所以说吃这个自助串还是比较划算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多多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